姐姐，妹妹这是去哪儿了？让姐姐好找。呃，我就是随便在外面走走。这些时日与妹妹朝夕相处，一时半刻不见，还真有点想呢。看，这是我新配置好的胭脂，特意拿过来给妹妹试试。谢谢姐姐惦记，你我还客气什么呀？ 去给姐姐烹茶。是，快来，来，让姐姐给你试试。嗯，你看如何？这般轻薄香甜，姐姐是如何做到的？ 是用上好的红植竹花瓣，放到干净的石臼中，慢慢将花瓣冲成厚浆，细沙过滤取汁，然后将当年新烧就好的蚕丝剪成这珠核般大小，放到花汁中浸泡，取出晒干后，就成了妹妹手上这上好的胭脂。啊？怎么了？这胭脂再好。 和妹妹的人面桃花相比，也黯然失色。看来妹妹的确用不着这些东西。姐姐竟会说笑，这么好的胭脂，姐姐要不想给，妹妹可要自己拿来用了。哎，你看美人是不是真的有点儿？你看怎么了？你仔细看。哎呦，还真是啊！哎，你看。嗯 大胆！竟然敢在美人这放肆！南后美人恕罪。啊，姐姐，下人们常有粗疏失礼的时候，不必和他们一般见识。若是在我那也罢，可偏偏在妹妹这儿，若不管教，岂不让外人说我放纵手下？怜儿，是给我掌嘴！哎，姐姐且慢，何不听听他们如何为自己辩解？ 如果无道理，再打也不迟。既然美人给你们求情，我就给你们次机会。说，到底在嘀咕什么？这，婢子不敢乱说。说吧，说实话，我可以求南后不罚你们。后宫有传言，都说美人闭月羞花，千娇百媚，这是实情啊。 可是，就是有一处不好，何处不好？妹妹，别听他们嚼舌头。这宫里人向来善于极度挑拨。可是姐姐，妹妹还是想知道何处不好。美人的，美人的鼻子，住嘴！美人的鼻子，可是你们这些贱人可说的。 给我狠狠打，好让他们知道做婢子的本分。给我接着打，打完了嘴，再罚跪两个时辰石板。大哥饶命，大哥饶命，我再也不敢乱说了。算了，算了，姐姐，让他们下去吧。妹妹，你心肠太软了。妹妹答应过他们，若他们说实话的话，就不该罚他们。还不谢恩？ 谢美人宽宏大量，一只姐姐的脾气，非割了他们舌头不可。妹妹，这宫里人就好无事生非。前段日子有人嚼舌头，说赵姬虽然美貌，但声音难听。想当年，这赵姬也是大王的新家人，可生了孩子后嗓子变哑了，大王也变得对她若即若离的。 他不知道从哪听到这消息，心里慌得很，日日找御医下方子治嗓子。哼，说是治嗓子，其实还不是想挽回大王的心思。妹妹身体受之于父母，相貌从小未受过任何人指摘。唉，妹妹在家是父母的掌上明珠。 在外又是王孙贵女，别人巴结你还来不及呢，哪能说你一点不好？如今到了大王的楚宫，美女如林，谁也不比谁弱。除了像姐姐这样真心想结交你、处处袒护你的，哪有闭口藏舌的道理？你呀，别理他们便是。 姐姐也真是个粗心人，他们不说，我还真没看出妹妹脸上的缺憾。嗯，我真的看不出什么。你从小到大都看自己的面孔，自然很难看出瑕疵。莲儿，你来看看。 在莲儿看，夫人的确是花容月貌，只是这鼻子有一点点，好像，好像是有一点点，有一点点什么，一点点歪，啊，歪。 难怪大王昨日跟我在一起提起妹妹的容貌，你都不知道大王有多喜欢你。大王先是说你肌肤胜雪，秀色可餐，可可可，可后来大王又说，端详你久了，总觉得有那么一点点缺缺憾。 妹妹别担心，大王提起此事时，我马上打岔过去了。我说：“大王，你太过于挑剔了，妹妹是丽质天成，白玉无瑕。可是大王日日都来章华台，他总有一日会看出破绽的。” 傻妹妹，这兵来将挡，水来土掩。妹妹，请看，这样如何？<laughs> 这样呢？或者？ 是这样，谢谢姐姐悉心指教，是妹妹聪慧。